到了餐厅的入口，它这边是走这个阶梯上去，然后旁边有很多手绘的，可能是那个餐厅的主人画的。然后这个是餐厅，它在那上面。好，我们走吧。对。我们现在到它餐厅的平台。他们用了好多青蛙。这个洗手台也是青蛙哎。猫猫，你在那叫，哦，你好。这些都是老板他们画的。这些面纸盒一定也是他们画的。好，看起来好舒服的座位哦。好可爱呀！这些都是老板跟老板娘的作品。远远看好像真的哦。他们有养2只毛猫。可爱呀，好可爱的。然后也很多青蛙。哦，这些画都好美哦。好可爱哦！这是餐厅的部分。
听说所有的桌椅都是老板一个人做的，然后包括上面的图画，都是猫猫，好可爱哦。哇，是全部都是老板画的。然后这个里面还有木材耶，好像是真的可以烧啊。这一组也很漂亮，画得好美。这山居岁月啊，老板说没什么事，所以他就会作画，所以他画了好多，连这个竹篱笆上面都是他画的。有些信箱，那随便一个都好美啊，好想拿回家哦。谁家的小猫猫？谁家的小猫猫？哦，这是老板画的一个石头画，它的耳朵是连上去的。哦，这个门，对，好可爱哦。这老板真的很会创作哎。这个是盘子。应该就是有收藏一些他们的画作地方，可能是老板他们住的地方吧。这里有好多作品。这些都是石头。它每一个都栩栩如生哎，这个乌龟，对，超像的。好多青蛙啊！好多。这是水果松饼跟拿铁咖啡。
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这是一只猫头鹰，因为以为这个是真的猫。他以为这是真的猫。有这么逼真吗？啊，有这么逼真吗？这跟真的猫差很多哎。哎，这个不是真的吗？这是假的，假的猫猫，是假的。真的猫在那里呀，真的猫在那里呀，在这里呀。好了。哎呦 Inside a drop in the ocean, cradled in blue, mother in motion. 好，这里真的是一个充满了童话童趣的地方，然后还有很多老板的画作。然后听说呢，他也有在出售。如果你来这里呢，你可以来参观一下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那我们今天的片呢就到这里喽。那下次我们再见。那记得哦，帮我在下面按订阅并分享，也要帮我按喜欢。好，拜拜。